元朝末年，天下大乱，群雄并起。那么朱元璋是如何在群雄争霸的混乱局面中争得自己的一席之地的呢？系列节目《明太祖朱元璋之乱世群雄》。朱元璋虽然做了郭子兴的上门女婿，地位有所提高，可是毕竟还是在郭子兴手下做事，所以难免要受其限制。就在此时，一个意外的事情彻底改变了朱元璋的命运，让他成为了义军的统帅，有了属于自己的队伍。朱元璋的事业真正走上了开端。那么究竟发生了什么事情呢？中国社会科学研究员、中国明史学会会长商传先生为您精彩讲述系列节目《明太祖朱元璋》第五集《乱世群雄》。上一次呢，我们讲到了这个朱元璋在郭子兴手下做了很多的事情，这个军队一天比天强大起来了。可是郭子兴呢，他心胸狭隘，所以朱元璋做事情呢非常非常困难。结果呢，碰巧这个郭子兴的这个老冤家对头这个孙德崖跑到这个朱元璋控制的这个河州来了，要求在这儿驻扎下来，在这儿找饭吃。朱元璋没办法，就答应他了。这个事情呢被郭子兴知道以后大怒，就来兴师问罪。朱元璋跟他讲了一番道理，他也当时接受了。孙德崖呢一看朱元璋的老丈人郭子兴来了，他是死对头啊，他就找朱元璋说啊，你老丈人来了，我不在这儿待着了，我们俩待不到一块儿，是吧？那我就走了。朱元璋说啊，你要走行，可是你人不能先走，你人走了把军队放到这儿，这军队要打起来不乱了吗？你得控制军队，让你的军队先走，等到军队走了以后你再走，这是个好办法呀。于是孙德崖就答应了，让自己的军队先走。朱元璋还不放心，他监视这支军队啊，让他撤出去，他就跟着孙德崖的军队一步一步往外撤。就在这时候出事儿了。出什么事儿呢？大家想想，这郭子兴心胸多狭隘啊，这时候他逮着一个好机会啊，你孙德崖在我手里，你的军队都撤走了，你上回抓过我，我这回要抓你，我报复一下，马上派人就把孙德崖抓起来。他这边一抓不要紧，消息传出去了，那边的军队一看，哦，把我们主帅抓了，好，正好朱元璋在这儿呢，抓他当人质，这边就把朱元璋给抓了。这两边一边抓了一个，这事儿不好办了。这郭子兴本来一心的想报个仇，拿这孙德崖出个气，可是不能出，为什么呢？女婿在人家手里呢。两边一商量，这边放孙德崖，那边放朱元璋，来个人质互换。这郭子兴啊，那是一肚子的不高兴，可是这个女婿对他来说太重要了，没有办法，只好就答应了，就把人质给换了。换回来以后啊，这郭子兴他郁闷，他觉得这事儿，你看我本来都到了手的事儿，怎么就这么不顺，就又给丢了呢？这口恶气就没出成。哎，这么一郁闷呢，就得病。得病了以后没有多久啊，连气带病的，一命呜呼，去世了。所以这人心眼太小啊，伤身体。好端端的一个事业在发展，就为了这么一件事情怄气，把命给丢了。郭子兴死了，郭子兴的军队还在啊，这个军队主要是朱元璋在管理，可是要论起跟郭子兴的关系，
还有两个人在他上面。哪两个人呢？一个是郭子兴的儿子。郭子兴的儿子当然比女婿要亲了。还有一个人，就是郭子兴最宠爱的那个二夫人，张夫人的兄弟，小舅子。这两个人跟郭子兴的关系都比朱元璋要近，因为朱元璋虽然是女婿，大家别忘了，养女婿，因为马氏是他的养女啊，这个关系比不了那样的至亲。所以呢，这一排队，朱元璋排到老三了。这个时候呢，又正赶上出现了一件事情，什么事情呢？就是小明王韩林儿和刘福通率领的红巾军打胜仗了。这个胜仗打得好，一下子把汴梁给拿下来，就是开封啊，打下来了。这个开封大家知道，它当初是个古都啊。哪一朝的古都呢？北宋。北宋的古都，现在韩林儿和刘福通又打着，说我们就是宋朝的后人。那正好就在开封建都，建立了大宋的隆丰政权。韩林儿就称皇帝了，大宋皇帝也有了，建立龙凤政权也有了，也有了国都了。在这种形势下呢，朱元璋他们继承了郭子兴的这支军队，本来就是拥在小明王韩林儿的，所以呢，正好呢，他们仍然在韩林儿的这个名号之下，这样一支军队呢就得到了韩林儿的认可。于是啊，这个认可下来了呢，就名分了，是吧？郭天旭就当了元帅了，张天佑右副元帅，朱元璋左副元帅。你看，有了名分了。这个时候朱元璋到郭子兴的部队里多久了呢？我们一算时间，三年。三年的时间，朱元璋从一个普通的列兵当上了元帅，这个进步是够快。所以有时候我也想啊，说你说朱元璋他有没有一个个人的发展计划呀？说我第一年我要达到什么位置，第二年我要努力取得什么，第三年要取得什么，我觉得没有，反正史书里没有这方面的记载，我们找不到。但是他有一个信念，就是积极努力的去工作，去做事情。我的军队要发展到什么程度，明年我要占多大的地盘，这个计划他是有的。正是因为有了这个计划，所以在郭子兴死了以后，朱元璋的发展计划得到了更好的发挥。什么计划呢？朱元璋最主要的计划就是要扩大自己的地盘，能够向更好的地方发展。这更好的地方是哪儿啊？就是今天的南京，当时叫吉庆。所以朱元璋的计划就是去攻占吉庆，那就得渡江啊，有一条长江天堑在这儿挡着呢，要渡江啊，在当时可是一件非常困难的事情。因为朱元璋他是个旱鸭子，他一直就在江淮这一带地区作战，从来没有进行过水战。你得有水军呢，你没有水军怎么渡江啊？随着人呢，他有的时候有运气，就在他想着渡江的这时候，他就碰着了这么一件事儿。
在离他们河州不远的地方啊，有一个水寨，叫彭祖水寨。水寨是什么呀？就是水军，不过不是官方的，不是朝廷的水军，是民间的。就像水泊梁山，大家知道是吧？那有水军，就像这样一样，它是有一批船夫、水手组成的民间的军队，也是义军，但是他们呢，经常受他们附近泸州这一带的义军欺负，所以呢，这个彭祖水寨的这些义军呢，就很想找一个力量依靠一下，别老让人家欺负自己。那这个力量是谁呢？朱元璋啊，你看一拍即合，朱元璋也想找水军呢，这水军们也想找一个依靠呢，哎，一下子结合起来了。送上门的好事儿，朱元璋就把这支军队收编到自己的队伍里边。这一下渡江作战，有了船，有了水军了，一切都好办了。至正15年，也就是公元1355年，朱元璋率领军队呢渡过了长江。这个时候朱元璋手下新得到了一员勇将，这个勇将啊挥戟而上，所向披靡，就把元军打败了。这员勇将是谁呢？就是在明朝开国历史上鼎鼎有名的常遇春。常遇春是很能打仗的，后来做开国功臣呢，他有一个外号叫常十万，是吧？带领10万军队可以横行天下，啊，这么一个了不起的军事家，啊，一个勇将。这样朱元璋呢，就以常遇春为先锋攻下采石，紧跟着呢，大军继续向前呢，就占领了当时江南，就是皖南这个地区的一些城市。当然他首先占领的呢是皖南的重要城市太平，也就是今天的当涂，那个时候叫太平。打下太平了，朱元璋让他身边新进来加盟到他队伍里边的一个文化人李善长写了一个公告，这个公告就是说，谁也不许抢劫老百姓，谁也不许杀人，要严守军纪。布告贴出来了，约束着自己的军队，让自己的军队不能够去抢劫和欺负老百姓，不新鲜吧？我们今天想军队都应该这样做啊，可是在当时没有这样的军队，哪支军队都做不到，都是以抢劫为生的。朱元璋他要严肃军纪，要让他的军队跟别人不一样，这就有了效果了。于是当地的这些士绅百姓就推举了人一起来迎接朱元璋，为首的一个人叫陶安，这个人后来也加入到朱元璋的队伍里来了，他是当地的一个有名的士大夫。朱元璋看到这些人当然也很高兴了，朱元璋就问陶安说，你觉得我们今后应该怎么发展呢？你有什么好的主意，能不能跟我说说啊？陶安说了这么一段话，他说啊，海内鼎沸，豪杰并争，然其意在子女玉帛，非有拨乱救民安天下心。你看现在海内骚乱了，大家群雄风起，所有的人都在打仗，他们的目的是什么呢？是子女玉帛，是抢人抢财，
没有人有拨乱救民安天下的心呐、啊。民工渡江，民工就是朱元璋啊。高明的先生，您渡江来了，神武不杀，人心悦服，应天顺人，以刑调发，天下不足平。说您今天做的这些事情，不杀人，不抢东西，顺天应民，老百姓非常拥护你，你一定会得到天下的。朱元璋一听太高兴了，正中他的下怀，因为他要做的就是这样的事，他的目的就是让大家拥护他，得民心者才能得天下呀。所以朱元璋很高兴，又问他说，那我们如果要再求发展，我应该向什么地方发展呢？陶安说，如果再发展，我劝你去取吉庆。吉庆就是南京，也叫金陵，去取这个地方。于是他又说了一番话，金陵古帝王之都，龙盘虎踞，现已长江之险，若取而有之，聚其行胜，出兵以临四方，则何相不克。这是我们今天在明朝的历史上能够知道的第一个向朱元璋献策攻取南京的第一个人。陶安是第一个提出这样的建议的。可是我们今天大家看到了，这个建议是和朱元璋自己的发展计划相吻合的。所以我们读史书，他总是说陶安献计，是吧？谁谁谁帮他，谁谁谁帮他。可是你们想过没想过，朱元璋自己就有这样的计划，他为什么要渡江啊？他为什么取太平啊？他的目的是向更大的地方发展。酒鬼酒馥郁香，提示您精彩继续。两次攻打吉庆不仅没有成功，元帅郭天旭、右副元帅张天佑却被杀了，朱元璋的军队遭受重挫。可是这件事却也给朱元璋带来了一次前所未有的机遇。朱元璋打下太平，形势大好，按照他的计划，吉庆就是他打的下一个目标。拿下吉庆，他就有了自己的根据地。可是出人意料的是，朱元璋攻打吉庆却遭受了重创。这太平失守以后，元朝马上组织军队来进攻太平。所以朱元璋呢，面临的第一个任务得守住太平。这元朝的军队啊，打太平它分成两支，一支是水军，它有水军，就元朝自己的水军从水上打，陆地上呢它用民兵。因为这个时候啊，有一个民兵的元帅叫陈冶先，这个人很忠诚于元朝，他带着这个民兵啊来攻打朱元璋在太平的守军。朱元璋呢把自己的军队分成两部分，一部分呢抵御长江水上的援军，另一部分呢在陆地上，那么就跟陈冶先发生了战争。一战就把援军和陈冶先打败了，他的军队士气正盛呢，而且朱元璋又指挥有策，打败了以后就把这陈冶先给抓起来了。抓住了以后啊，朱元璋就想了，陈冶先这个人他不是元朝的官员啊，他只不过就是帮着元朝打仗的民兵，当地起义的这些民兵有的是起义军，有的组织的就是地主武装，他打起义军的他就是这么一支地主武装。如果能把这个地主武装收编下来，那自己不是扩大了力量了吗？朱元璋想得很好啊，于是他就让人把陈冶先松了绑，不当俘虏，然后请他吃饭，跟他拜把子，咱们结为义兄弟，是吧？陈冶先一想，已经被抓了也没别的办法啊，就都答应了。哎，很好，
陈野谦的军队就加入到朱元璋的军队里边来了，这不是挺好的事儿吗？于是朱元璋就说了，要这样的话呀，咱们去打吉庆的人就多了，请陈野谦也率领他的军队啊，跟着我们的军队一起去打吉庆。于是朱元璋他的军队就由张天佑啊，右副元帅张天佑率领着跟陈野谦一起就去打吉庆去了。这陈野谦啊，他不是真心的要投降朱元璋的，心怀鬼胎，那时候就叫首鼠两端，到你这儿好好好，我听你的，心里头呢我又想，哎，元朝的势力大，我还得听元朝的，不知道他是什么主意。带着军队去打吉庆的时候，这军队要打仗了，他就告诉军官别打，看他们打，他打赢了咱一块儿进，他打输了咱们正好咱还忠于元朝朝廷。你想这一大部分人都是看热闹的，就剩下人家张天佑带着军队那儿猛打，那能打下来吗？结果打了个大败仗，铩羽而归回来了，把张天佑给气得够呛，说这仗怎么打呀？这里边呢，陈野先这心怀二意呀、啊，仗打败了，大家也不说了。可是这陈野先他没死心，他一看元朝的势力还很大，你去打吉庆哪那么容易啊？于是他就跟守吉庆的元朝的军队勾结起来，商量好了，咱们使个计策，咱们想法把朱元璋的军队给他打败了。那吉庆没打下来还得打呀，第二次又调集军队去打吉庆。这次呢，好，郭天旭、张天佑两个都去了，带的军队更多了，陈野先也去了。这时候陈野先已经跟城里的援军勾结好了，攻城还没有攻呢，这个时候就要在攻城之前先鼓舞士气，一起喝个酒，搞个动员活动吧。结果这酒席宴间，这陈野先就把郭天旭、张天佑当场给抓起来了，抓起来以后投降元朝，就把这两个元帅给杀了。杀了以后呢，朱元璋的这支军队就大败。你想主帅都没有了，这仗怎么打呀？这元朝的军队就追击。这陈野先呢，他特别卖力气，他想立功啊，他追得最起劲，这一追就给追远了，追着追着啊，出事了。为什么呢？那个地方也有元朝的民兵啊，这元朝的民兵一看说来这支军队，什么军队啊？是陈野先的，说好，准备好打他个措手不及。这支军队一出现啊，一下子把陈野先打了个伏击。陈野先哪儿想到我这个追这个义军，怎么追着追着追出一群民兵又把我给打了，就把这陈野先给抓着了。抓着以后，这陈野先就分辨啊，那不管用，因为这些人只听说陈野先投降朱元璋了，并不知道他后来又反水，所以这些人呢不放他，就当场就把这陈野先给杀了。酒鬼酒馥郁香，提示您精彩继续。朱元璋有了自己的军队，最终攻下吉庆，可以说是给自己的事业开了一个好头。那么面对朱元璋的成绩，小明王的龙凤政权会采取什么态度呢？虽然吉庆没有拿下来，可是对朱元璋来说却发生了一个大的变化。郭天旭和张天佑死了，朱元璋从三把手一跃成为了这支部队的统帅。虽然之前也一直是朱元璋在指挥军队打仗，
可是毕竟还会有些束手束脚。现在朱元璋终于摆脱束缚，可以开始放开手脚，大干一场了。没有了上面呢两个元帅，就是朱元璋自己了。朱元璋还要继续自己的事业，继续率领军队攻打吉庆。所以到了第二年，也就是龙凤二年，公元1356年，这一年的旧历三月，朱元璋军队攻占了吉庆，就是攻占了今天的南京。这件事情啊，在朱元璋的一生中有着决定性的作用，因为他后来就一直把这个地方当成他的最根本的根据地，而且他称帝建国以后，他把这个地方作为首都，真正的是他的根基了。他已经不再把淮西作为他的根基了，所以这件事情在朱元璋的一生里边呢是很重要的。这一天呢，朱元璋就来到了吉庆的城头上，在城墙上呢，跟着他的就是他的这个小时候的朋友，这时候是他手下的大将徐达。他就跟徐达说了，他说：“金陵，故古所谓长江天堑，真行胜地也。仓廪实，人民足，乌金有之。我今天占领它了，诸公又能同心协力，以相左右，何功不成？我们有什么事情不能做成呢？”他的气势跟以前也不一样了。徐达回答说：“成功立业非偶然，今得此待天授也。”徐达说的话你在意，当然他后边说天授，这是天意，那是奉承朱元璋，但是前边他说了，我们能得到这儿不是偶然的事情，那真是经历了千辛万苦我们才得到的。朱元璋跟徐达的这段对话呀，应该说算是朱元璋生平事业的一个新的开端。他当时就下令把吉庆改名为应天府，就是后来在明朝这个南京啊一直叫应天府啊，这个名字就是从这时候开始的。我是顺应天意我得到的这个地方，今后我做的一切都是顺应天意的发展。所以朱元璋从这个时候起才开始了自己真正的事业。这个时候龙凤政权的小明王也看出来了，这支军队不得了，而且占据了这么重要的地方，那朱元璋是不可多得的人才，开始给他加官进爵。那个时候郭天旭继承了，这郭子兴也不过就叫一个都元帅啊，这个时候不是了，给朱元璋任命了高官。第一次任命叫枢密院同签。枢密院啊，一个很重要的政府机关的副职，给他这么一个官，然后又在这个基础上给他继续加官。这个官职在元朝的官制里边啊，是个四品官，是个高级官员。但是在农民军的龙凤政权里边，他是二品，地位很高啊。朱元璋一下子做到了这么高的地位上，因为他有军队，有自己的力量，他形成了一个实际上的格局势力。距离南京不远的就是镇江。朱元璋呢拿下南京以后呢，就准备继续向镇江发展。在攻取镇江之前，他给受命去出征的这个主将徐达一个命令，就说你这次出征一定要约束部队，不能够有违反军纪的事情，目的就是让老百姓知道我们这支军队跟群雄不一样，我们要得到老百姓的拥护。那手下的部将
不是每个人都能够执行的这么好的。于是朱元璋把他们都叫来，历述每个人在过去的军事行动中间的问题。哎，你们都知罪吗？你们出过这么多事情，这次是考验你们的时候。如果你们这次做好了，以往的不算了；如果做不好，咱们新账旧账一块算。这群家伙一听厉害呀，大家小心谨慎，把镇江拿下来了，秋毫无犯。当时这支军队森严，纪律森严到什么程度呢？镇江打下来以后，史书中是这么记的，叫城中晏然，民不知有兵。城中晏然就是安然无事，城里的老百姓不知道这儿发生了战争，不知有兵。一场战争打到这种地步，我们听了以后觉得很感慨。你看过去的农民军队，他们都能有这样的纪律，这就是朱元璋的过人之处。这么一来啊，大家都知道有这么一个朱元璋的军队了，那有本事有志向的人都愿意投奔到这支军队里面来，将来能够有出路。酒鬼酒富裕乡提示您，精彩继续。在群雄争霸的乱世中取得一席之地的朱元璋，要如何守住自己来之不易的成果？那句传至后世的九字真言又是怎样成为他的立国之本的呢？系列节目《明太祖朱元璋之九字真言》。元朝末年，天下大乱，群雄并起，除了朱元璋，还有另外两支起义军，打鱼出身的陈友谅和私盐贩子出身的张士诚。他们不仅有自己的武装，占据了自己的地盘，而且他们一个称王，一个称帝，可以说实力不容小觑。那么朱元璋究竟有什么过人之处，能够让自己的队伍得以生存并不断壮大呢？这个时候天下大乱呢，除了朱元璋之外还有好多支军队呢。啊，最出名的呢，这个有这么几支。有一支呢，就是当年的彭莹玉彭和尚支持的徐寿辉建立的这支军队，我们称它为西部的红巾军。这支红巾军势力也很大，发展的也很快。当年彭莹玉就拥戴着这个徐寿辉当皇帝，所以呢，这支军队呢老早就已经称帝了，是一支很重要的武装。这徐寿辉呢，这个人呢，他是一个贩布的小商人出身。这个商人呢都是和气生财，广交朋友。这个人呢又生的呢高大魁梧，是吧，看起来很像个样，所以呢彭莹玉就选择他来做皇帝。实际上他是个傀儡，并不起什么作用，人也没有什么志向。等到彭莹玉死了以后呢，他就跟他手下的一个丞相啊之间有矛盾，最后呢两个人反目成仇，打起来了。这个丞相一看呢没法待了，自己就走了，带着军队拉出去了。结果拉到一个地面上呢，这个地面呢是本来这个丞相手下的一个人，这个人也很有名气，是元末这个群雄中间的一个英雄人物，就是大名鼎鼎的陈友谅。这陈友谅呢一看他来了以后啊，干脆把他杀了，自己直接控制着徐寿辉，就成为这一支红巾军的真正的实权派了。还有一支，那一支呢叫张士诚，在今天的苏州占领了苏州这块地方，也是坐地称王。张士诚这个人呢，他是个贩私盐的私盐贩子。不过张士诚呢这个人呢没有什么大的志向，他并不想统一天下，自己当皇帝，没有这个理想。他的理想是什么呢？就是我在这儿啊，当一个格局力量，一个格局的军阀，你朝廷得买我的账，你要朝廷对我好，给我加官进爵，我就归附朝廷。
你朝廷对我不好，我就反叛你，我又自己占地为王，他是这样的一个势力。那陈友谅那边也好，张士诚这边也好，这两支势力都比朱元璋成气候要早，朱元璋夹在他们中间，形成了这样的一种局面。如果我们把朱元璋跟陈友谅做一个比较，我们可以看出他们两个人的区别。朱元璋这个人和陈友谅一样，两个人都是从参军基层做起，靠着自己的能征善战有智谋，逐渐的取得了一定的地位。可是呢，到了一定的层次以后，陈友谅就不是凭着自己的本事自然的向上走了。你看他把他的上司杀了，然后去挟制着这个徐寿辉，控制了整个的西部的这支红巾军。可朱元璋不是，朱元璋一步一步的都是靠自己做上来的，他是老天爷给他了这么一个机会。那郭子兴死了，然后郭子兴的儿子小舅子又被人家杀了，他一步一步的做上来了。所以他在这个军事士兵中间，在民众中间的口碑，那要比陈友谅好得多，是吧？他不是靠着搞阴谋杀人自己取得这个位置的，他是得到的这样的一个机会，这是两个人的根本的差别。那跟张士诚要对比一下，那就更不一样了。大家知道张士诚，刚才我们讲了，他也接受元朝的这个赐封，元朝给他官他也要，啊，他也跟元朝政府勾结着，他也呢占地为王，啊，他不是一个纯纯粹粹的这个农民起义，他不是真正的跟朝廷对立的。而且呢，这个张士诚呢，他也没有这种成就大业的眼光，所以呢，他只是想得点好处，过好日子而已。这么一个胸无大志的人占着这么一块地方，他就没有大的发展。所以他跟朱元璋比，那就更不能比了。而且他不是属于元末农民军的红巾军系统的，他不属于红巾军，他是自己独立的一支。那么相比之下，只有朱元璋，他是纯纯粹粹的元朝末年的农民起义的一个领导人，而且他继承了郭子兴的这支军队，使这支军队得到发展，一直到现在为止，他还尊奉着小明王韩林儿的这个政权，而且接受小明王韩林儿的龙凤政权的年号，用这个纪年。所以呢，他应该是在这几支势力里边最纯粹的一支农民起义军，发展的最良性的一支农民起义军。那好，我们说完这三个人了，我们可以想了，这陈友谅他是个打鱼的出身，风里来雨里去，冒险精神很强，打仗勇敢了不起。张士诚是个犯私盐的出身，那也是在刀尖上过日子，啊，做的都是违法乱纪的事情，啊，冒着生命危险赚点钱财。朱元璋呢？朱元璋是做过和尚，是吧？也放过牛，出身贫困。总体来说，我觉得朱元璋他还是个农民。那么我们这三个人一比较呢，有意思了。一个打鱼的，一个贩盐的，一个种田的。你看，元朝末年原来有这样三个了不起的人物，哎，那到底是打鱼的强，还是贩盐的强，还是种田的强？这三个人谁更能够在这场群雄纷争中取得优势呢？我们下面